大家好，我是 Jason Mayo。 在资本主义盛行的现代，公司已经成为人类经济活动当中不可或缺的一种组织存在，同时也是有钱人的重要避税管道以及罪犯常见的洗钱管道。也因此，在日常生活当中，像是投资、求职，甚至购买一间公司的产品或服务之前，我们常会需要去判断一间公司的好坏，以避免遭遇意想不到的凄惨下场。好的公司直接带你上天堂，不好的公司直接带你住套房，就这么简单嘛。其中最能用来判断一间公司体质好坏的关键资讯，就是普世通用的财务报表。简单来说，财务报表就像一把客观的尺，可以量出一间公司究竟是30公分还是30奈米。今天就让我用12分钟带你略懂这把神奇的尺——财务报表。本列车开往应用沿途停靠损益表、现金流量表、延伸指标。Jason Mayo 祝您旅途愉快。当我们要成立一间公司，除了要有自以为会成功的商业模式和爆棚的必胜信心之外，实务面最需要的就是募集能推动公司运转的资金，也就是俗称的募资或融资。融资的管道之一是直接从自己口袋里掏出一笔钱作为公司的最初资金，这时自己就是公司唯一的股东，100%持有整间公司。而当有多位创始人一起出钱出力，则需要大家谈好各自的持股比例，一旦未来公司赚了钱，就依照持股比例去做分配。我们把这种能分配公司利益的权利称作股东权益。融资的另一种管道是以公司的名义去向银行借钱或发债而产生负债。与股东出资不同，负债是一纸写死的合约，不会分配公司盈余，只需要依照债务合约的内容定期偿还本金利息。一旦公司有了钱，就可以开始使用这些资本换取营运所需的资产，例如购买土地、厂房、设备，用以支持公司营运获利。这种投放资本的行为简称投资。以上公司的资金与资产、股东权益与负债就构成了资产负债表的主要框架。资金由右边的负债与股东权益而来，等价转化为左边的现金与资产，所以资产负债表的左边与右边的总和必定会维持相同。其中资产负债表的细部项目照惯例会依照变现难易度，也就是流动性进行排序，把流动性越高越容易变现的排在越前面。值得一提的是，资产负债表中的现金水位是相当重要的。现金之于公司，犹如心脏之于人，电池之于电器，是推动公司运转下去的唯一动力来源。毕竟购买设备原料要花钱，雇用人力要花钱，缴税要花钱，什么都要钱。一旦公司的现金水位降到零，现在火烧到屁股了，就只能破产倒闭。这个叫要求。这也正是为什么我们需要为了现金这个区块独立整理一张现金流量表。而资产负债表当中的另一大关注焦点，则是负债与股东权益之间的财务结构平衡。负债通常有着比银行定存高一点的利息成本，在景气好的情况下，公司的投资报酬率很容易就能超越利息成本，因此适度举债通常可以达到借力使力的杠杆效果。然而，过度举债则会让公司暴露在高风险之中。借钱真的会成为一个习惯，而且越借越痛苦。要是不幸遇到突发状况，也更容易因为无力偿还债务而倒闭。反之，股东权益则是多多益善，股东权益占比越大，通常也代表投资人对公司越有信心。因此，一间体质健康的好公司，负债结构当中的横轴通常会向上靠拢，当负债结构当中的横轴向下靠拢，则可能是公司营运状况不好所传达出来的警示哀嚎。在那叫什么？在资金与基础投资到位后，公司就可以开始运转。这时我们就想问，这间公司到底赚不赚钱？要衡量公司赚钱能力，最直觉的想法就是去比较收入与支出。当收入大于支出就赚钱，当收入小于支出就赔钱，就是这么简单。因此，想要系统性的最大化公司获利，我们势必要再深入分析公司的收入与各项支出之间的关系与结构，以达到开源节流的功效。而这样的分析列表就是损益表。损益表的开头始于营业收入，也就是营收，代表着公司本业的总收入。当我们把营收当中跟生产产品相关的变动成本支出，也就是原料、生产制造、货运仓储等等的销货成本扣除，就得到毛利。而毛利占营收的百分比就是毛利率。由于毛利率跟产品本身提供的附加价值高度相关，附加价值越高的产品，客户就愿意以越高于成本的价钱买单，因此可以作为判断产品价值与竞争力的参考指标。当我们再把毛利当中跟生产无关的固定成本支出，也就是管理、销售、研发等等的营业费用扣除，
就得到营业利益，而营业利益占营收的百分比就是营业利益率。由于营业利益是公司从本业当中所能获得的整体实际获利，高度仰赖公司的本业经营能力，因此可以作为评断公司经营能力的参考指标。当我们再把营业利益扣除本业以外的收入支出，就得到税前净利，最后再进一步扣除税金，就得到最终的净利。而净利占营收的百分比就是净利率。由于净利是公司最终能放入口袋的实质获利，因此可以作为公司整体获利能力的参考指标。当我们把净利再进一步均分到每一股份上，就得到 EPS 每股盈余，也是股东们最有感的一个数字。从营收、毛利、营业利益、税前净利一路推导到净利与每股盈余，就构成了损益表的主要框架。有了这样的分析，我们就能检视公司各个面向的收支是否合理有效率，公司营运需要优化时也比较能对症下药。有了资产负债表和损益表，我们大概就能了解一间公司的财务与营运获利结构。但这还不够，正如前面提到的，现金是推动一间公司运转下去的主要命脉，因此需要特别严格把关。然而实际的现金流入与流出却未必能从资产负债表和损益表得知。例如损益表当中的收入与支出，有些可能是还没履行的信用收支，实际的现金支付或入账的时间点不见得会落在计算期间内。同时公司对于资产或各类投资的处分，以及向银行或股东融资与还款的金流，都无法从损益表或资产负债表当中清楚得知。因此我们有必要把这些现金流入流出相关的记录独立整理成一张现金流量表，深入检视公司的现金出入是否维持在健康的状态。现金流量表包含三大子项目，与损益表对接的营业活动现金流，记录公司因生产销售等营业活动而产生的现金流，承袭至损益表的净利，针对不在计算期间内发生但实际金流发生在计算时间内的部分进行适当的加减回推，可以得知公司从损益表赚到的钱最终真的以现金方式流入公司口袋的部分。营业活动现金流越大，表示公司越有底气长久营运下去。与资产对接的投资活动现金流，记录公司购买或处分厂房设备土地，或是针对金融资产以投资为目的所发生的现金流。这里光看数字比较无法掌握投资目的与效益，可能得去细看投资项目来检视每项投资的正当性。与负债对接的融资活动现金流，记录公司向银行、债权人、股东之间的现金流，可以得知公司是如何控管资金的取得与偿还，以及发放股利或买回库藏股等跟股东权益有关的资讯。这就是现金流量表的框架。就像空气会从高气压流向低气压而形成气流，水或任何液体会从高水压流向低水压而形成水流。在没有人为刻意操控的情况下，现金也会很自然的从低效率低价值的地方流往高效率高价值的地方，而形成现金流。有了现金流量表，我们就可以清楚各个方面的现金流是否符合效率，进而揪出人为刻意操控不正常的现金流，以确保公司能以健康的状态持续营运下去。以上简要说明了三大财务报表的基本架构与功能。资产负债表让我们了解公司的资产与负债、融资与投资面向的财务结构，以及公司的命脉现金水位是否充足。损益表让我们从毛利、营业利益与净利了解公司的产品价值、经营能力与最终的获利能力。现金流量表让我们放大检视公司的现金部位，从现金的流向了解公司是否正以健康且有效率的方式运作着。而基于三大财务报表的基础，我们还能交叉应用延伸推导出一些实用的参考指标，例如 ROA 与 ROE 就是许多投资人看重的指标之一。 ROA 总资产报酬率等于净利除以总资产，用来衡量公司的每一块钱资产能转换成多少的最终净利。 ROE 股东权益报酬率等于净利除以股东权益，则是从股东的角度来看衡量股东投入的每一块钱能转换成多少最终获利。再例如各类周转率，对于年报来说就是用来衡量各项资产一年能做几趟生意的指标。应收账款周转率等于应收除以应收账款，也就是平均一年能收几次钱的意思。当我们再进一步用365天去除以应收账款周转率，就得到平均收现日数，也就是平均收一次钱要花几天。有竞争力的公司收款能力强，平均收现日数自然较短。存货周转率等于销货成本除以存货，也就是仓库平均一年存几次货的意思。当我们再进一步用365天去除以存货周转率，就得到平均销货日数，也就是货品平均待在仓库里多久才被卖出去。热门的商品很快就出售掉了，平均销货日数自然也较短。总资产周转率等于营收除以总资产，也就是总资产当中的每单位资产平均一年能创造多少营收。正常情况下当然是越多越好，
然而对于资本密集的事业，分母总资产很大的情况下，总资产周转率偏小也是合理的。除此之外，还有各式各样的参考指标，都能由三大财务报表作为基础推导而来，也都能用来检视一间公司各个面向的营运状态。就像是流水席与饭店所看重的点大不相同，不同产业的财务报表通常会有不同的长相和形状。因此，当我们在看财务报表时，应该以同性质产业的数据作为比较基准才有意义。同时，公司也要跟过往的自己比，看看公司在过去几年间是否逐渐朝着更好的状态迈进，或者正走向衰亡而需要着手改革。而除了公司，任何组织、学校、团体，甚至国家，当然也都可以套用财务报表的框架来检视自身的体质与财务状况。尤其宗教团体潜在利益庞大，一年百亿跑不掉了，更应该公开财务报表以接受信众的检视。要把宗教的这种财务的透明化比照上柜上市公司，这个是最合理的。然而现实总是跟你我想的不一样。民主跟公开其实不适合宗教团体。公开的原则并不适合佛教，并不适合任何宗教。你们要听听看你现在讲什么？是非可以这样颠倒吗？正事不干，专搞这种鸟事。他们是已经大到很难管吗？以你这样的两种，不是大到很难管，大到我们要被他管。在财务报表的框架下，每个组织都如同人类社会的模组，有的模组擅长服务，有的模组擅长生产制造，各行各业各司其职。一旦某个模组没效率了，钱就会流出去，自然被淘汰，由更有效率的模组取而代之。如此一来，整体社会就越来越有效率，所有人也都能从中获益，以更低的成本获得更好的生活品质。虽然我不是数学家，但那听起来不错，对吧？